还有人说什么，有个博主做了关于斗鱼的事情，你说还没你知道的多。那是，我跟你说，陈少杰都没有水友知道的多。他讲了啥呀？如果我现在去看人家的视频，然后说，哎，你这里不对哦，那不是拆人家台吗？也不太好吧？是不是有点不合思议？他说了些啥嘛？我偷偷用手机看一看。震惊！一夜之间，多位千万级网红集体消失，中国最大直播平台 CEO 被捕。哎呀，人家好会起标题啊，我就不敢。洗钱涉赌深扒斗鱼的擦边帝国是如何崩塌的？瞅一眼啊，我看一看我们的擦边帝国是如何崩塌的。舞蹈区确实擦边，哎呀，现在还有哪个平台不擦边？你就告诉我，这个是实话实说啊。我到一到晚上，我看每个就是娱乐平台，就是沾点直播的平台，全是那个。你说像斗鱼、虎牙、哔哩哔哩、抖音、快手，一到晚上或者不到晚上，24小时。洗刷刷，洗刷刷，擦擦擦擦擦，没停过，对吧？Later，是这个吧？193万的油管大 UP 主，看看他是如何讲解这些擦边小平台的。欢迎回到董拓邦。喜欢看游戏直播的朋友们一定对斗鱼这个平台换句话，画质。还非常熟悉，就算是不熟悉斗鱼，也一定听说过被称为斗鱼四大看歌到了姬我的自冯己，提莫、陈一帆、大表姐和周尔柯吧，还有前。我笑死了！大宝姐什么时候成了歌姬了？没事儿，这是一些小小的那个不重要的细节错误。前英雄联盟职业选手 PDD，前 DNF 职业选手旭。DNF 有什么职业不职业选手？DNF 就主播嘛，DNF 有打职业吗？我不懂啊，有吗？旭宝宝。以及靠萝莉音出圈的游戏主播一条小团团，他们都是或者曾经是斗鱼上的头部网红，坐拥数百甚至上千万粉丝。然而，这一叱咤直播江湖数年的老平台，却在2023年彻底跌落了神坛。CEO 陈少杰因为涉嫌开设赌场，于2023年11月被捕，斗鱼的股价出现了断崖式的下跌，我市值。DNF 真有职业啊！我随时暂停啊，因为我们就聊一聊嘛。随时那个，我以为 DNF 是一个像魔兽世界一样的游戏，就是没有什么职业的，只有玩的好的。蒸发了超过90%。近日，网红一条小团团被捕的消息又冲上了热搜，原因也与涉毒有关。身价一度超过55亿的业界大佬陈少杰，为何会走上一条涉赌涉黄的不归路呢？为什么那么多斗鱼头部主播也都下水涉赌呢？直播间的抽奖活动又是怎么跟赌博挂上钩的呢？今天我们来聊聊这背后的故事。魔兽世界是有竞技场比赛，反复提及我。2019年成立5年后，斗鱼在美国纳斯达克上市，凭借着37亿美元的估值，拿下了当年中国概念股最大股。这就是刚才那个啊，刚才。上市，凭借着37亿美元的估。这是陈少杰，是不是张文？这是不是张文明啊？这是不是程超啊？三把手啊！只拿下了当年中国概念股最大规模腻的人，赴美 IPO。上市之时，斗鱼 CEO 35岁的陈少杰带着旭全旭是前宝宝、同事啊。PDD 等头部主播，在敲响斗鱼登陆纳斯达克冲 YYF 刺的怎么那不一提刻，及？是不容是光不？焕发，其个人身价也瞬间不飙知道升。我们多塔。2019年10月，陈少杰以25亿元的个人财富进入了2019胡润百富榜。随后的2020年，陈少杰以55亿元的财富位列2020胡润80后白手起家富豪榜第34位。然而，却很少有人知道，这位身价不菲的大佬年轻时其实是个网瘾少年。陈少杰是从陈那个少杰A 站出来1984年的出吧？生于山东济南，和众多名校毕业的互联网大佬不太一样。陈少杰从小学5年级开始就迷上了游戏，学生时代经常在网这都吧什么熬游夜戏通啊？宵。没见磕磕过。碰碰之下，后来终于考上了大学，却在大一的时候就早早的辍学哎，了。我怎么原听因他这是个他。视频会有一点那个滋滋滋的那个声音啊？是我自己的问题，还是他视频的问题？你们有听得出来吗？就是我听播放这个视频就会有滋滋滋的声音。让我有点难受，我的耳朵，你们听得到吗？还是只有我自己听得到？
没有吗？就是那个滋滋滋滋，那个是不是你们听不出来啊？他觉得自己的学校名气不大，教学水平也不高，读下来四年就是浪费时间，将来也不会有什么大成就。辍学后的陈少杰凭借着十几年来打游戏的经历和对游戏的热爱与理解，居然成功的在武汉找到了一份游戏开发的工作，并在此期间认识了之后的创业伙伴擅长技术的张文明。2006年，陈少杰和张文明共同开发了一个名为掌门人的游戏对战平台，仅一年时间就吸引了超过450万的注册用户。我耳机问题、啊、最后掌门人被盛大网络收购，陈少杰随即出任盛大边锋武汉公司总经理一职，还获得了数百万的资金，赚到了人生中的第一桶金。2010年，在边锋任职的陈少杰与顶头上司潘恩林一起买下了 A 站 Xbox，并且做了两件事。一是模仿日本的二次元网站 Nico Nico 在 A 站引进了弹幕文化。AC Fun现在被快手收购了，成立了声放送板块，也就是日语中现场直播的意思。彼时国内盛行的还是秀场直播，女主播在直播间内唱歌跳舞是主流，现在不是吗？但 A 站的声放送板块却聚焦在了游戏直播上。当时不少人都觉得游戏直播没市场，但陈少杰作为一个资深游戏迷，笃定爱打游戏的人也一定爱看别人打游戏。不得不说，陈少杰的商业嗅觉还是十分敏锐的。A 站的声放送板块其实就是斗鱼的雏形。2013年底，4G 牌照下发，智能手机迅速普及。2014年初，实施了13年的游戏禁令得到了解除，网游、页游、手机端游戏快速发展。同年看好游戏直播前景的陈少杰将 A 站的声放送板块独立了出来，和老朋友张文明一起成立了斗鱼 TV。 陈少杰任 CEO， 张文明任联席 CEO。 由于踩准了时代的风口，斗鱼刚一诞生就引来了资本的关注。我记得是红杉吧，成立仅4个月就获得了奥飞动漫2000万元的天使轮投资，融了很多轮。不久后又获得了红杉资本2000万美元的 A 轮投资。有了钱的陈少杰开始了一场豪赌，用钱去赌斗鱼的流量、名气和未来。陈少杰先是拿出了一笔钱作为给英雄联盟玩家的改名费，凡是他是讲的比较就是从古至今的讲，只要愿意在名字前面加上斗鱼 TV 的前缀，就可以获得2万元的改名费。排名前十的玩家愿意加钱，我觉得这些营销手段还是挺好的。2014年，斗鱼还花几百万元赞助了魏皇族和 IG 等电竞俱乐部，那时候多便宜啊！并且中间签约了一批当时的职业游戏选手和知名游戏主播。腾讯新闻栏目棱镜的一篇报道称，有知情人士表示，斗鱼天使轮的2000万融资在3个月内就烧光了。大部分都烧在了宽带扩充和签约主播上，但这钱烧得很。我当时听超管说，签约主播其实是小头，最贵的就是宽带费。短短几个月，带宽费就声名鹊起。自媒体左邻右里在采访陈少杰时问他为什么这么敢花钱，陈少杰反问道：“不花掉，难道等着生崽吗？”陈少杰当时的战略总结起来就3个字：快、准、狠。快速花钱，快速融资，在别人还没有反应过来的时候把市场做大。宽带超烧钱。2015年，中国游戏直播行业进入了千波大。这个当时就是直播火了之后，应该是15年还是16年，就出了很多个直播平台，现在估计都倒闭的差不多了。如雨后春笋般冒出来的近1000家直播平台，几乎是在斗鱼成立的。他们像他们这种大博主哈，他们应该就是通过一些信息的检索和收集、归纳、整理，自己对这些信息的理解，然后来做一个叫做懒人包，告诉大家发生了什么。他们不可能对每个行业、每个公司、每件事情都非常了解。你在你看来，你在斗鱼，对吧？你在直播行业待了那个7、8、9年，你当然会发现它有很多细节错误。但是呢，在其他的不了解这件事、不了解这个行业的人看来，就是非常专业的了。同一时间，直播界元老欢聚时代将自己的游戏直播划分出来，是一个信息检索整理。2015年6月，360公司内部孵化出了花椒直播。那什么叫还不如直接采访我？你采访我能说什么？我说，希望他们一切都好。人家问我，说，哎，你对有什么看法？我说，我不知道啊。
采访我干嘛？资深电竞，你怎么不去采访申浩杰？富二代王思聪也相继加入战局，他们分别带着龙珠直播和熊猫 TV 兴冲冲地杀了进来。左边那是谁？由于资本关注游戏直播行业，一时间好不热闹。然而又由于变现困难，短短一年之后，资本就冷静了下来。大批资金开始陆续离场，游戏直播行业高额的运营成本、宽带成本和签约成本，很快让不少小公司开始招架不住了。仅仅宽带一项支出，一个月就可能要烧掉几百万，这根本就不是普通企业能玩得起的。就连国民老公王思聪的熊猫 TV 也很快顶不住了，在得不到资金输血后，2019年3月，熊猫 TV 正式关门下架。不过抢占了市场先机的斗鱼的日子过得要好得多。2016年8月15日，陈少杰曾经发出过一条朋友圈，表示迄今为止斗鱼累计募资已经超过了20亿元人民币，弹药充足，子弹上膛，斗鱼小伙伴枪在手，跟我走，一定要打赢这场千波大战 ，fight。在2019年上市之前，斗鱼已经获得了6轮融资，总融资金额达到了70亿元人民币。其中数额最大的一轮融资发生在2018年3月，腾讯产业共赢基金投资了6.3亿美元。这腾讯应该投了很多斗鱼和那个虎牙吧。后来直播界形成了斗鱼和虎牙双寡头分庭抗礼的局面，其余平台不是倒闭就是暗淡无光。在公司管理上，也竞争太长期采用双 CEO 制。陈少杰与张文明并驾齐驱，直到2021年底，斗鱼公布管理层变动，张文明辞去董事兼联席 CEO 一职，此后斗鱼由陈少杰一人做主。说到这儿，可能会有很多人感到不解了，斗鱼已经是行业的领头羊了，陈少杰也已经坐拥数十亿身家了，他为什么还这么想不开要去触碰法律的红线呢？事实上，自创立以来，斗鱼就一直过着刀尖舔血的日子。这话说的好像整个平台都是法外狂徒，这话说的也就是有一种事后哥诸葛亮事前猪一样的那种，过于外行了。斗鱼是东南亚的一种体色艳丽、体型饱满、飘逸且十分好斗的鱼，又被称为五彩博鱼。两只雄鱼养在同一水缸中，往往会说的好像斗鱼平台里不是主播都是梁山好汉一样，隐含了陈少杰争强好斗的个性。斗鱼内部工作人员曾这样评价陈少杰，说他喜欢刀口舔血，喜欢冒险，经常挂在嘴边的一句话是别人不敢搞我就搞一搞。网络上一直有流传着23点后斗鱼什么都敢的传说，意思就是晚上11点之后斗鱼上尽是擦边内容。2016年1月10日，斗鱼的直播间造娃娃事件不但震惊了网友，也把网警都干懵了。就是这个事情我是听说啊，我是听说就是有在刚才说的是2010几年来着，2014年还是2015年，反正很早了，当时说有人在斗鱼直播考研，俩也不知道是两口子，反正两个人在那儿直播考研。然后这个事情呢，外界解读为说疯了，想流量疯了。内部解读哈，就是我听超管们说，是就是说有栽赃陷害，就是因为他们在那里播，然后没过多久，那个一个新的直播间一些新的主播在那里突然干起不可描述之事，然后没过多久就被闻讯赶来的超管把直播间封了。那一个新主播，他也挣不了钱，对吧？他那个直播间也没了，你说他干这个图啥呢？斗鱼说这个就被人搞了，谁被搞的我也不知道，但是他们说法，我也有可能不是这样 ，I don't know。人不可能知道所有的事情啊。你们这是在干啥呀？这尺度比 P 站还大呀！第二天，江苏省公安厅网络安全保卫总队在微博上艾特了斗鱼 TV 直播平台，说道：“你们真的是挺会玩的呀！如果做不好内容审核，可以关停服务器整顿几个月。”斗鱼这边呢，则是没有那么快的，就是那时候直播行业刚刚发展起来，斗鱼从最开始几十个人做到几千个人，那也管不了，突然开始自爆的。坚持抵制涉及暴力、血腥、色情、政治危险等内容的直播，平台管理员已经在事发后的第一时间将涉事直播间封停，并且向警方提供了涉事主播的身份信息。就是自爆卡车，我觉得。然而此后，斗鱼并没有加强内容审核，反而跟监管部门玩起了躲猫猫。
2020年7月，央视曝光了斗鱼的涉黄直播，称该平台晚上10点之后的直播内容是不堪入目。经有关部门约谈整改，消停了一阵子之后又死灰复燃。2021年10月，又有网友在微博上爆料称，在热门游戏 DOTA 2一年一度世界大赛期间，斗鱼的自制宅话会节目上有女嘉宾大秀火辣身材卖弄挑逗动作。作为游戏直播平台，有一段时间打开斗鱼 APP， 第一波被推送的直播间根本就不是热门游戏，而是热辣舞蹈。2023年初，国家网信办发布了扫黄打非2022年盘点，斗鱼被点名。2023年4月30日，网信办发布了第一季度的清朗行动盘点，斗鱼再次被点名。5月初，网信部门工作组进入有些人问，陈小杰是不是白手起家？你现在看他一路被点名的走，你就知道他可能很大概率是白手起家。就是我也不了解他，我跟他没说过话，只能从后面的一些情况倒推过去啊，可能真的是白手起家，普通家庭陈少杰。开启了为期1个月的集中整改督导，进驻当天，斗鱼平台饱受争议的5区消失了，部分舞蹈区主播转移至颜值区、新秀区等分区。擦边内容屡禁不止，除了一些主播相关意识淡薄，以流量利益为王之外，平台的变相支持也不得不提。根据凤凰网科技的报道，斗鱼上原本有个直播积分制度，每位主播是12分，违规扣分，分被扣光之后，主播将无法获得任何收益。但不知道从何时起，规则被悄悄地改了，主播即使是因为违规分被扣光了，收益也不会因此受到影响啊？真的吗？曾有某视频大厂合规部门的工作人员向媒体透露说，国内直播行业就是探底线的过程，太有底线了就根本做不起来。不仅涉黄，这些平台还在涉赌的法律红线周围疯狂的试探。2020年9月12日，由共青团主办的官媒清风侠 B 在微博上点名了斗鱼的一个名为山山九户外的直播间，称其涉嫌万人聚赌，日流水几百万。山山九户外，以下简称339。有些人问我说，我被扣分扣了几分？我在斗鱼的时候还没有分数这个事情呢。啊，斗鱼主播组合由傅海龙、潘斌、JT、浩克、大魔王等成员组成。在斗鱼上拥有，这都是2020年的事情了。他们经常在直播间进行抽奖活动，怂恿粉丝6元办一张卡可以参与抽奖，并称最高奖金可以达到50000元。常用的话术是一张办卡一个50000，搏一搏单车变摩托，一张办卡50000带回家孝敬你爸妈。兄弟们，还有最后7分钟，感谢是温柔哥的鲁贝鲁斯鲁张办卡，一张办卡一个50000，一张办卡50000带回家孝敬你爸妈。根据清风侠的报道，曾有参与这种所谓抽奖活动的90后网友，不到一个月就输光了140万的房款，还不敢跟父母讲。2020年11月20日，斗鱼直播间山山九户外的3名主要成员被杭州警方带走调查。值得一提的一点是，339被官媒点名之后，斗鱼就对其直播间进行了禁封，但是相关负责人员却否认了339涉赌，并称依据反不正当竞争法，这就是一种商业领域的有奖销售行为，既不违法也不违规。之所以封禁339的直播间，是因为他们的直播话术有问题。那么339直播间的这种抽奖活动到底算不算线上聚众赌博呢？其实怎么说呢，我插播一句，当时最开始大家都是在电脑上直播嘛，然后直播的内容多半是一些游戏啊，我玩游戏，你看高手玩游戏，或者说一些才艺表演。直到后来就是手机直播的出现，然后手机直播的大力发展，有了很多户外直播，然后也有很多那种就是叫原生态直播。 For example 就是类似于像挑战在野外生存，赶海，还有就是农村生活呀，这种很多城里的孩子，或者说没有在海边生活过的孩子，不是孩子，就是说网友对这些东西感到很好奇，还有些徒步的在外面，然后就会去关注这些主播，然后这些主播呢就打野主播，所谓打野主播就是在外面打野位，我估计现在也是 red line， 反正这种很多户外的主播，每个都是不同的内容嘛。谢谢阿峰的3个飞机。
但是这些主播他们会有一些优点，也有一些缺点，就是他们的优点就是比较接地气，然后缺点也是优点带来的，他们就会显得相对综合素质没有那么高，也不是很在意个人形象问题，这种他就是会有时候说话就会哇，比较让外面的人听了炸舌的感觉。为什么一定要把奖金的上限定在50,000元呢？反不正当竞争法第10条第3项中确实说，抽奖式的有奖销售最高奖金不得超过50,000元，这就是斗鱼直播间把奖金卡在50,000元上限的原因。看我这样念错字。但是符合金额要求只代表基本合规，是否真的涉赌还要进行实质审查，主要是看网友办卡参与抽奖到底是为了打赏主播还是为了赢钱。如果网友是冲着赚钱去的，那么主播怂恿网友办卡大概率就会被判别为线上聚众赌博了。我后来也听说，就是说有一个标准，就是看你是否以盈利为主还是只是为了运营好你的粉丝社区啊，这个是有不同的判定标准吧。不知道任何一个直播平台，随便哪个主播想要赚钱都离不开打赏机制。自古就有天桥下卖艺，有钱的捧个钱场，没钱的捧个人场的说法。正常情况下，粉丝给主播刷礼物都是出于对主播的喜爱，无可厚非。但是在利益的驱使之下，平台和主播开始用各种套路来刺激用户更多更频繁的打赏，渐渐的这一切就变了味儿。最初是一些主播在直播间加入了转盘，这样粉丝可以通过打赏礼物让主播接受转盘内的惩罚。像这种转盘的话，转盘主播跟现在抖音上经常流行看到的什么你刷一个墨镜刷一个小星星他就跑50米，感觉会就是非常非常类似吧，只是说他可能这上面的内容的话会更博眼球一些，那些可能就是啊，我一看到什么，他经常就是那个大半夜的，我要是睡不着，要是刷一下抖音，就会发现很多主播在那里，做一些，我就觉得，说你刷一个墨镜，我跑50米，或者说跑500米，你刷一个小星星，我起来把灯开了，然后他就像那个一直盯着那个屏幕，然后他躺在床上，你一刷小星星，他起来把灯开了。然后再关上，然后又下来躺在那个床上看那个手机，然后又说什么给你鞠一躬，什么就做运动，就什么就是给参与者，就是刷礼物的人一种啊，原来可以这么简单的操纵一个人的行为那种爽感吧，就是真的，行，还有一些穿着那个就那个悲伤蛙的那个衣服。然后就是什么哇哇生活不易，大家打赏一点吧，你打赏一个小星星他就跑50米，他跑步的时候还会这样，我不知道是真的累还是他就是有意为之，这样回来，就是也各种不同的直播内容吧。2019年斗鱼官方推出了幸运宝藏抽奖活动，用户可以通过充值购买平台的鱼翅，那是一种虚拟货币，类似于 Q 币，再通过鱼翅赠送主播幸运水晶、幸运钥匙等礼物，从而获取参与抽奖的机会。送的礼物越多，中奖的几率就越大，最大单笔奖金可达50,000鱼翅，按照一个鱼翅1元钱来计算的话，最大的单笔奖金就是50,000元人民币。当然了，斗鱼平台是不能直接给中奖的用户返现的，不然就真的跟线上赌博平台毫无二致了。不过幸运宝藏抽奖活动推出后不久，就有主播开始私下里给用户返现，以此来更多的吸引粉丝参与抽奖。最终2019年8月，随着国家净网行动的展开，斗鱼下线了该抽奖系统。但是潘多拉魔盒一旦打开就很难再关上了，幸运宝藏下线之后，仍有一大批主播另辟蹊径，把所谓的抽奖活动继续了下去。具体而言，339的玩法是邀请进入直播间的用户通过花钱出现了好多次方式参与抽奖，此时用户的主要目的就是中奖而非打赏主播，之后主播会通过私信或其他方式与参与中奖的用户接触，私下里将奖金发给用户，由此完成一个赌。还有一些同学在问，发发玩过这个吗？
都说了2019年、2020年了。主播的闭环，截止到理一理时间线吧。1月20日被捕前，339直播间共组织了赌博性质的抽奖活动4200余次，442万用户曾参与其中，累计吸金1.2亿元。2022年底，四川省都江堰市法院审理了此案，认为三人的行为构成了开设赌场罪，依法判处主播傅海龙、潘斌有期徒刑6年，对其后勤兼财务周某依法适用缓刑，对三人共处罚金165万。除339之外，2021年1月15日，官媒清风侠还曾经发文爆料称，斗鱼户外主播长沙乡村敢死队才是斗鱼最大的赌场。2020年其流水额高达1.77亿元，日流水最高1300万。在清风侠曝光的视频中，长沙乡村敢死队的主播在拼命地砍着偷塔了，爆了，乍听之下还真的以为他们只是在玩游戏而已。偷塔了，马上要爆了，爆了还有1.5万，还有20秒钟，五个亿万偷塔，你还有可能获得超级宝藏加5万。直播间被封之前，长沙乡村敢死队每晚10点开始涉嫌聚赌的抽奖活动，还形成了一个暗号“10点经济课”。抽奖时用土特产来代替奖金等敏感词。你们觉得一包太难中，给你们2分钟充值，1分钟抽2个2万，换一换土特产。说到这儿，有人可能会想了，这不过是部分主播的个人违法。你是说你看红烧饼干，你这个博士，你就说这种直播有啥可看的？其实到这里嘛，就可能是，你这个高端人才哈，可能就是领域不同吧。有些人这就跟 lottery 一样啊 ，lottery 一样，他就是有人，他的人性里面有一个赌博的那一面嘛。而且还有时候就是，比方说他试了一下，他觉得他比方说他试了一下没中，然后就会觉得，哎，我再试一下是不是就中奖的几率更大了？而且他还会有一种就是怎么说呢？比方说他已经花了100块钱去抽奖，他又花了100，他说还不中，然后他就会想，如果我这时候停止的话，那我前面的不就傻杯了吗？但如果说我继续下去，我只要中了，我前面的不就都回来了吗？我从来不是一个赌狗啊，但是我想的话，人性的弱点可能就是这些类似的吧。就是说，他有时候沉没成本，他没有办法接受。就是说，如果我停止了，就一切都没了；如果我不停止，就还有机会。他说我只要。有他们还可能还会有个想法，我只要回本了，我再也不去了，我金盆洗手。再加上一些氛围的烘托，怎么的，哎，人性的弱点。行为吧，看起来似乎和斗鱼平台关系不大呀，但事实上事情远没有这么简单。根据天眼查的资料，斗鱼是山山九户外背后公司的股东之一。2020年7月，斗鱼入股了成都九图文化传媒有限公司，占股5%。斗鱼也入股了长沙乡村敢死队背后的 IP。这个我说一下哈，斗鱼当时其实想，我不是，可能是他们的运营策略，可能就是想在跟很多那种稍微体量大一点的主播，进行一些深度绑定。怎么说呢，就是主播是一个平台的很重要的一个 IP 或者说资产，然后平台之间互相挖主播，互相挖角，互相去这样，就是会造成他们那个主播薪资水涨船高，然后平台的那个运营成本越来越高。他有时候就会比方说想跟你谈，我跟你说啊，我这次终于把你签下来了，那你这个公司我得持股一些，就是说就是做一些深度绑定，免得啊我这回好不容易把你签下来没多久一会儿又跑了，就绑定一下，也不是绑定，就是想要长期少折腾吧，我觉得哈，我也不懂。所以他，我觉得他也不是说那个什么砖头
赌博直播间之类的，应该就是很多体量比较大的直播间都会有类似的操作。他平台可能会说，我给你一点钱啊，我给你一点钱，你让我占个股份。很多主播一听啊，还有钱呢，那肯定也是愿意的。就很像 MCN 公司嘛，平台其实也是一个 MCN 类似的所在吧，一个很正常的经营手段。对 ，MCN 机构，湖南于小文网络科技有限公司。为什么绑不了我？我去，斗鱼说，没有哈，斗鱼对我还是没什么。公司持股4%。此外，长沙乡村敢死队还入选了斗鱼直播平台2020年度十大巅峰主播。2021年1月16日，斗鱼举办了2020娱乐盛典。斗鱼方面给长沙乡村敢死队的颁奖词是这样的：他们是立足于湖南本土生活的户外主播，他们性格淳朴，为水友呈现的也是淳朴自然、原汁原味的乡村生活。他们的直播轻松诙谐，又有着大无畏的创新拼搏精神，勇于尝试多元化的内容，挑战不可能。积极的心态和不懈的努力让他们一步步走向了今天的成功。节目效果，斗鱼跟我没什么。值得一提的一点是，就在这场颁奖典礼的前一天，长沙乡村敢死队刚被官媒给点名了。斗鱼这样做不知道算不算是跟官媒公开叫板了。还说什么什么斗鱼跟官媒公开叫板了，哪有这些词儿，这些什么，你以前那个斗鱼的平台评奖那个评什么十大主播，你以为是什么内部开个会啊，说投个票吗？谁刷钱多谁就上了，对吧？谁钱刷的多，比赛打的多，比赛赢了，人就是谁就是第一名，然后找个实习生给他随便写一些那些什么听上去高大上的文案就上去了，还公开叫板，真是太看得起小陈了。给少杰再10个斗鱼他也不敢，这就打个一两个星期半个月的比赛就上去了，我们就内部娱乐一下。你给少杰又加个罪名，少杰哪有这个打字，不是这少杰根本就不知道这些事情，可能你以为是少杰就晚上看了好几天那个什么339什么长沙那个的直播间，然后觉得啊确实很不错，我来写一下他们的颁奖词吧。没有这事儿，就你随便找个实习生就写。那时候根本就不就是正常的，就是所谓的按照时间到了打个比赛，打完比赛上去领奖。哎呀，就是一个刺激消费的一个流程而已。1月18日，斗鱼相关负责人还回应了长沙乡村敢死队被点名事件，称我们的所有活动都是要跟监管部门汇报之后才会上线的。就是我们的所有的都是要跟监管部门汇报才会上线的。长沙乡村敢死队被点名后不久，消失了许久的斗鱼前头部主播钱小佳通过野马财经发声表就是把钱小佳拍的跟进去了似的表示，抽奖涉赌平台不是不知情的，但这玩意儿会让流水成倍增长，对平台和主播都有好处，大家都有业绩压力，别人玩你就不可能不玩。按照钱小佳的说法，339长沙乡村敢死队等直播间的涉赌活动虽然并不是斗鱼官方主办的，但在事件中斗鱼并不能完全切割，甚至应该负主要责任。中国网此前采访了一位化名为小薇的斗鱼主播，谁啊，他告诉记者，平台和主播之间的分成比例是5:5，比如说主播流水是100万的话，其中50%直接划归平台，剩下的50%主播要拿出来一部分返现给中奖的观众，再去掉个人所得税，最后才是主播净赚的。这么算的话，在这样的赌局当中，参与的用户可能赚不到钱，开局的主播也不一定能赚到大钱，但是平台肯定是赚了钱的。那么既然主播并不能拿大头，他们为什么还这么卖力的吆喝怂恿用户来参与这种赌博性质的抽奖活动呢？钱小佳他不是说返现吧，他应该是说的就是说，比方说你抽10000块钱，那人你假设是你抽10000块钱的奖品，那人家中了奖你得给人家发奖品啊，所以说你的收入里面你的所有收入除去分成部分，你还要扣去你的抽奖成本啊，对不对？他这个不叫这个返现，我觉得说的有点不严谨了，就是说你得兑奖啊，你抽了奖你得把奖品兑现啊，对吧？你不能假抽奖啊，那又是另外一个范畴的事情了。
透露说，因为不少主播，尤其是反线这反线这种词儿的话，就会听着这个主播非常的罪恶，更加罪恶了。平台签订了流水对赌合同，达到一定流水额即可获得额外的返点，比如说返点15%甚至25%，那么主播的分成比例就会被提高至65%甚至75%。平台和主播都有业绩压力，赌博性质的抽奖活动可以刺激粉丝花钱，这就成了解决这种焦虑的方案之一。于是平台对这类活动的监管就从应有的限制和严惩变为了传授主播话术，以防被相关部门抓到把柄。中国网曾经拿到了一份斗鱼平台提供给主播的魔法球文字话术文件，文件显示主播被要求用土特产和福利等词代替奖品或者是奖金。文中的 L 指的是魔法乐园，参与者中一个魔法乐园会被返现5000元，而 B 指的是魔法棒，中一个魔法棒返现600元。但一币不是 one billion 吗？十亿美元，更不能把魔法棒、魔法乐园、砸蛋、鱼翅等词和几千几万等代表金额的词太明显的放在一起向观众解释。另外，斗鱼工作人员还被要求与主播沟通时尽量用语音来说明，不要留下文字证据。平台的立场是禁止返现的，如果留下截图证据可能会有风险。至于这份文件的真实性，斗鱼曾表示需要进行内部核实，然后就没有下文了。在青蜂侠公布的一支视频中，一位某直播间前运营人员表示，平台确实会亲授主播话术以规避风险。第一，不能挂返现，不能挂元，就是人民币的元。我完全不知道啊，这已经是我多少元，或者也不能我没在的时候，而且如果是5000的话，所以我也无法说它是真的还是假的。我没遇到过。像你们不怎么看直播，打打黑的根本不懂是什么意思。在日本呢，有一种叫做博青哥的游戏厅，乍看之下和一般的游戏厅没有任何区别，但是深究之后会发现博青哥是带有赌博色彩的。因为日本是禁止赌博的，所以博青哥店是不能直接奖励玩家们现金的，而是会奖励一些礼品。而博青哥店附近呢，又往往都开有礼品回收店，玩家们可以拿着礼品去卖掉换成现金。如此一来，博青哥既做了赌博的事儿，又规避了法律的风险，而斗鱼沿用的也是这一套路。2023年11月初，市面上开始有消息称斗鱼 CEO 陈少杰已失联多日。最早是10月29日时，一位名为逍遥投资笔记的自媒体博主发文称，上周四收到传言，因涉嫌……斗鱼 CEO 陈少杰被查失联近3周，在圈内多方求证了一下，确认属实。随后的11月6日，多家媒体报道称，斗鱼方面因确认了陈少杰失联的消息，当日斗鱼股价暴跌10%，盘中最低触及0.81美元，历史新低，收盘报0.84美元。要知道，斗鱼上市时的发行价是每股11.5美元啊！至此，斗鱼的市值已经蒸发掉了90%以上。11月21日，斗鱼的一纸公告又将陈少杰推上了热搜第一。公告称，公司 CEO 陈少杰先生于2023年11月16日左右被成都警方逮捕。公司尚未收到不过所有的中外股都跌得很凶啊，也不光是斗鱼被捕的原因的正式通知。一天后的11月22日，成都都江堰公安发布通报称，这就是这下面等于是读新闻一个新闻整合的一个侦办当中一个环节。陈少杰被捕之后，多名斗鱼的顶级主播也因为各种原因消失在了公众的视野当中，最受关注的莫过于一条小团团的消失了。小团团在斗鱼上拥有2600万粉丝，在抖音上拥有3700万粉丝。小团团高德导航语音包也有过1000万用户。今年4月23日，一条小团团确认被捕的消息登上热搜。有知情人士称，小团团被捕的原因也是涉嫌大额赌博，而且是与陈少杰案有关的。除此之外，我们刚才提到的前斗鱼，他这些提到的一些新闻，对于经常关注斗鱼的人来说，都不是新闻了。一张钱小佳在粉丝群里跟大家透露，等于是已经钱小佳说自己被陈少广为流传的传闻了，要进去配合调查。运气好的话1个月，运气不好的话1年。从目前网上的消息来看，钱小佳已经接受完调查归来。当被网友问及老对手前斗鱼头部主播旭旭宝宝怎么样时，钱小佳表示不太方便说，大家都先别问了。钱小佳本名钱佳，是一个富二代，原本只是斗鱼平台上的一名水友，但因为在斗鱼知名主播流沙鸡的直播间里挥金如光头，因为说错话也没了如土，慢慢的就出了名，也在斗鱼平台上认识了很多朋友。有一次，钱小佳和朋友们一起出去玩，开了户外直播，就这样阴差阳错的做起了主播，之后人气不断高涨。
有数据显示，钱小佳2017年全年收到了2500万元的礼物，2018年增长到了4449万元。他的名气在2019年上半年达到顶峰。基金公司透露，被封之前的一年时间里，钱小佳的流水近1亿元。2019年下半年，钱小佳的直播间被斗鱼禁封。至于被封的原因，斗鱼方面一直没有给钱小佳一个明确的说法。2019年10月，钱小佳曾经在微博上怎么就是扯到这个了？又没有不相关啊。钱小佳表示自己一直以来都是绝对服从公司安排的，被封之后也在积极安抚，在当面就给你答复。平台沟通，小佳复爆播也行，刚刚和斗鱼告不仅仅很多斗了，只能没想到后续。一组的丑闻，钱家的戏份这么长啊！赌博的道具，并且提向赌博来购买的，就形成了完整的资，在为玩家提供豆虎牙并爆涉嫌变相赌博。我来看看他后面还讲了些啥，感觉有点长了。这事儿和斗鱼一点关系都，我是说和斗鱼陈少杰的事情一点关系都没有，是这次就是说所谓的涉赌的传言一点关系都没有。他基本上是一个新闻整合。他们作为一个自媒体，也不可能有那个什么内部消息了，有内部消息也不能说出来呀，这是给完全不了解这些事情的人一些科普啦。如果说你经常关注斗鱼的话，很多已经就流传很广，已经都知道了的事情了，就是再听他讲一遍就觉得有点冗长了。日报发布报道称，从知情人士处获悉，你看这是都是一些都知道的事情了，就没有什么非得看下去的必要。我觉得可能就是咋说呢，可能就是营收方面的压力嘛。我觉得就是从简单的角度来讲的话，应该就是像陈少杰最开始这个平台做的挺好的，对吧？但是他迟迟没有办法就是很好的变现，就是斗鱼这个平台他没有变成那种很生活的那种，就是他还太局限于游戏平台了。你像想那个抖音变现，抖音上面不给任何人签约费，那后来他找到了一个流量变现的一个好渠道，就是带货。带货的话，你就得抓住那些特别有消费能力，就是很广大的一个群体，而不是单看那个什么游戏用户，对吧？这个用户群体太狭窄了，基本上是很难就是做好流量变现的。抖音他们变现方法就是带货嘛。斗鱼的观众太垂直了，然后就是会显得人气很高，粘性很高，热度很高，钱包空空。就跟哔哩哔哩一样啊，在2018年还是2017年的时候，斗鱼就想带货，当时成立了一些小部门小组，找了很多人。好，那个超管一找我说话，一见我感觉他就一瞬间老了20岁那种感觉。他说老板下了死命令，一定要把这个搞起来，就是要把那个带货搞起来，因为他们不断的融资啊，你总是要给股东一个说法的啊！你光烧钱，你不能给我回报的话，那我就没得烧了。到后面，所以他就是有那个赚钱的压力，但是带货呢走不通。后来那个小组就被取消了嘛，你们那个就直接那个部门就被啊，就是斗鱼带货的没有那个氛围，没有那个环境。每次带货的时候，我看那个主播也紧张，主播好尴尬，然后观众也紧张，观众也尴尬。然后他们找到的变现途径是打比赛，打比赛就容易出事儿嘛。打比赛要怎么变现呢？那就是一个是要、有节奏，有节奏也容易出事。我想说什么，我说了这么多你听不懂的话，我觉得应该不是我的问题。